2020的立委选战，蓝绿阵营针对艰困选区是各有布局，像是国民党确定征召前党主席洪秀柱来出征台南的深绿选区，对战民进党立委王定宇，而新北市第三选区同样也是深绿优势，所以会礼让给无党籍的市议员李翁月娥挑战民进党的立委于天。至于民进党呢，则是派出了去年参选过县长的战将徐定真，确定加入民进党，跟郑朝芳都要从曾经落选的地区再度披战袍上阵。而台北市第三选区则是由吴怡农跟国民党的蒋万安要来一场高颜值对决。2020世代公民，民进党艰困选区战将从外岛北到南一字排开，但似乎有人很紧张。我希望我们之间的竞争能够让文我希望我们之间的竞争能够为中山北松山未来发展创造一项正向的辩论，勇猛顽强。我骨子里就是一个特战队员，我会让自己也成为蒋万安委员也尊敬的对手。疑似差点把选区说错，吴怡农参选台北市中山北松山区立委，要和国民党的蒋万安高颜值对决。他刚才是说为文家秘书长交出最好的成绩了，就他看了我一眼。去年参选过县长的战将，像是苗栗的徐定真确定加入民进党，郑朝芳再战新竹，两人都要从曾经跌倒过的地方重新披战袍上阵。这个雨下个不停，他只能够往前冲，因为没有雨伞的孩子只能往前冲。小英总统的副手一直还没有宣布是不是有可能蔡徐佩，当然他选总统，我选立委。今年选立委跟我们徐志龙立法委员来对选，这一次参选可能会被我们徐氏中心会给开除，那选后的话我看我也可能要从母姓了。国民党挑战深绿选区台南，前党主席洪秀柱主动表态获得中常会通过。我们义不容辞，总是希望能够为党打一场好好的仗，我们相信只要不怕打仗啊，也不怕牺牲，勇于接受挑战，所以这场仗我们还是有相当的信心。2020立委选举这场仗，蓝绿阵营各有布局，战将就定位，就看谁能突破困境。记者周景瑜、萧雨芝台北采访报道。